反反复复干咳嗓子痒，鼻炎发作时呢，咳嗽也加重了，晚上睡觉咳嗽的更凶了，甚至喘不上气了。大家如果出现上面的这些症状，就要注意了，需要警惕是不是咳嗽变异性的哮喘。咳嗽变异哮喘呢，主要是以慢性咳嗽为表现，所以呢，很容易被忽视或误诊为咽炎。吃普通的止咳药或者咽炎药呢，一般没有什么治疗效果，因为它的本质是过敏诱发的气道高反应的一个疾病。春天来了外面的柳絮实在是非常的厉害，包括花粉。那么在这种过敏的高发时期要是我们出现了鼻痒、打喷嚏等这种过敏症状没有及时控制呢，就可能逐渐会出现反复发作的次性干咳。我们这种症状的咳嗽必须同时去治疗我们的鼻子和气道。如果你感觉自己很符合刚才我讲的这个咳嗽变异性哮喘的症状，建议呢医院做肺功能加支气管激发实验来明确诊断。同时呢，从以下3个方面来管理第一个就是要去处理鼻子的过敏，40%左右的过敏性鼻炎都有可能合并我们的变异性哮喘，所以一旦出现鼻子痒啦、打喷嚏啦、流鼻涕，就及时用药了。比如我们的左卡巴斯汀鼻喷雾剂是我们鼻炎指南推荐的2代抗组胺药物，通常在较短的时间内就能起效，能够抑制过敏反应，减轻鼻黏膜肿胀和分泌物，缓解我们的鼻痒、流涕这些鼻炎的症状，大大减少对咽喉的刺激，安全性呢也是比较好的，而且大人和小孩呢都能够使用。第二就是控制我们的气道的炎症反应，那么可以根据医嘱呢去进行一些雾化的吸入，缓解气道的一个高敏感性第3个就是在春天的花粉季节最好是戴口罩。最后提醒就是一旦咳嗽时出现胸口发紧、吸气困难、哮鸣音，一定要及时的去就诊。